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刚才一个老客户打电话，说他店里边的空调不要了，让我过去拆走。这个空调是2年之前在我这买的，也没怎么用啊。现在店不干了，所以要把空调处理掉。咱们一会儿就出发给它拆回来，因为现在天气马上就要转暖了，估计放个2个月左右，到了夏天热了，特别好卖。现在已经到地方了。这个是个小天鹅的变频空调，1匹半的，管从这上去了，管应该很长。记得当时用的是铜管，就放在地下打了2个螺丝。这个是小天鹅的室内机，挂特别高啊，需要梯子才能拿下来。这个是一台 LG 的空调，这个空调很少见的，室内机这么老大，比普通空调2匹的还要大一些。其实是个1.2匹的，不知道为什么整个这么大室内机。这个管子更长，从这儿一直干到室外，然后又下去了，特别长。开拆。这个是空调的室外机，就放在地上，特别好拆。管子还是比较长的啊，从里边出来还有3、4米的长。这个地方刚才试了一下，也没有电了啊，扶手不了了，直接关阀门吧，没电了。它这个 LG 的内六角是4个的，不是5个的。直接放伏。放一会儿没有了，电线直接绞了，这样下山安装的时候直接看颜色就可以了。拿胶布把口封起来，防止进灰尘。管子太长了不好拿，直接掐断，掐断了好拆。这样机器上最好还有4米管。这一台是410A 的，阀门关了，放伏放了半天呢，这些地方还特别凉呢，没有电。现在空调外机拆下来了，遇到个问题，这个网老化了，掉下来了，这破塑料不行啊，时间长了全碎了。风扇叶子还可以吧，到时候网购一个罩给它安装上。质量也太差了，还是铁的好，不知道拿胶能不能粘上去，拿胶粘上一些。反正按废品价回收的，就这么地儿吧。半个小时2台空调全部拆完，主要是这个空调管长一些，挣个管钱吧。回去还需要修理调试一下，因为现在没有电，也不知道好不好用。那个是定频的，应该问题不大，主要是这个变频的啊，看接近10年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